某些爱管闲事儿的台湾媒体呀，又开始替马云操心了。双十一刚过，部分台媒就像是捡到宝一样，大肆宣扬天猫今年的销售额增幅创下了近几年的新低。黑大陆的兴奋程度呢，也是再次走入了高潮。对于这种土嗨，我想说，是不是新低，这是马云操心的事儿吧。希望未来双十一半天放假，半天放假。干清底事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今年的双十一呢，台湾地区成为了购买金额增幅最大的地区，可以说双十一成为两岸同胞共同的网络购物狂欢节。美丽的故事刚开始，部分台媒就玩起了找茬游戏，用天猫销售额增幅一事诟病大陆经济不行了。但是数据呢是骗不了人的，2684亿人民币天猫销售额不是减少，而是增加，只是因为基数在不断增大，才导致增长速率的下降。不得不说，某些人辛辛苦苦找角度，费了那么多脑细胞，也没有说到点儿上。有句俗语啊，形容人固执己见，叫属鸭子的肉煮烂，嘴也是硬的。今天呢，我就把这句话送给某些对大陆有偏见的媒体名嘴和政治人物。心怀两岸，快意锐评，我是吕璐，下次见。